在美中两国的欧湖会落幕之后，美国在台协会理事主席柏瑞光今天到总统府向马英九总统进行简报，而马总统也向他提到，希望美方能够出售 F-16 CD 型战机，还有柴油潜舰给台湾。我们一直很盼望能够得到 F-16 CD 战斗机，我们也希望能够获得呢这个柴油电气的潜艇。这主要呢，倒不是要扩张我们的军备，而是希望能够太旧换新。我们有一些这个战斗机跟潜艇都非常的老旧，对台湾的防卫呢是相当的不利。另外一方面呢，这些武器都不是我们能够制造的，同时我们也一定会这个使用于防御性的用途。也强调台海军力的失衡不利于两岸关系发展跟区域的安定。另外，马总统也当面向柏瑞光表达，希望台美投资贸易协定 TIFA、台美引渡协定，还有台湾民众赴美免签证都能够早日实现。